哎，哥，啊，嘿，你这臭小子不敲门就进来了，往里闯是吧？我敲什么门啊？我是你弟弟，咋的？这屋里就有人啊？还坐这儿了？这么晚了不睡觉，有什么事儿啊？没事儿，你这不是要走吗？过来陪你聊会儿天，想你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看你那坏笑，就没别什么好事儿，说吧。嗯，你借我个人。借谁呀？ 于建，做你的白日梦去吧，不可能。咋了？咋了？这还没说干啥事儿呢。你想什么好事儿呢？他是保定军校的优等生，我平时长老脸是求爷爷告奶奶才把他挖到我的部队。为这，我还搭了20支汉阳造，500发子弹，500发子弹，你知道吗？你看啊，这独立大队。 是你帮我拉下来的吧？你也希望他好吧？反正我尿多高，我自己心里清楚，你肯定也清楚。这老百姓大家都看在眼里。我要带不好这队伍，这不给你脸上抹黑呢吗？你把余教官先留给我，我借用，几个月之后，我再把他还给你。把独立大队带好了，你脸上长光。 大家面子上都好看，你琢磨琢磨。你这臭小子，这小嘴咂吧咂吧的还挺会说啊。就是你捎带手再给我留下几十条枪，给你杆就往上爬。20条。还有完没完了？好，枪我不要了，行了吧？我就要人。哎，哼，行。哎呀，我要是同意了，问题是余教官同不同意？如果他要不同意，我可没辙。 同意还不是你的？行行行行行，不用拍我马屁，该干什么干什么去啊！肯定同意。好，就到这儿吧，不送了。李健，你既然留在了潼关，就要把独立大队组建好。 一切要求都要按部队严格来做。明白，您放心吧。没想到这小子给你下了啥药，你这么快答应他？我是一名军人，服从命令是军人的天职。他咋说的？他说是长官的命令。 不是吗？啊，是我的命令。那你就抓紧时间招募新兵，进行训练，整训结束，立刻归队。是。再见。再见。你能留下真是太好了。独立大队需要你啊。 中将さんを抑えたのは、もう何の心配もないだろう。中将さんは腐ったもうちょうだ。早く切り取って捨てないといい。これで安心して地上部隊を展開させ、甲賀を強行突破し、そのまま道管を取る。藤本君。はい。今から一緒に道管に行ってみないか。今からですか。そうだ。
私たちの土地にだ。爹，看把你给高兴的，笑得都合不拢嘴了。亚锦，别笑话我。哎，你娘到底有没有跟你哥说起你俩的婚事儿啊？我不让我娘说，振东哥不是刚回来吗？这事儿他忙着呢，等忙完了再说呗。你也不怕他跑了？怕有啥用？要不要我帮你们两个撮合撮合？别别别别！走，快隐蔽！赵大哥，哎，そろそろ同感だ。覚えてるか？ちょうどあそこ、我々が歩いた場所だ。覚えています。しっかりと目に焼き付けとけ。ここは将来我々の土地になる場所だ。わかりました。哎，干嘛不要我帮你说呀？哎，姐，你说这事儿谁说也没用。他这个人啊，我最了解他了。他从小的脾气都那么倔。他心里有，你说啥呢？他都行。他心里要是没有，你说什么也不成的。真没看出来，你心里还挺有数的嘛。其实啊，我觉得现在这样挺好的。守着娘，看着他，我心里就知足了。傻丫头。能不能别跟着我？队里那么多事儿，赶紧回去。你把你救的瓦诺斯了，人家那么一大把子人，万一一言不合动起手来，我们也好给你拉架嘛。对呀、啊，要不我把他们约出来，咱换个地儿。怂才那么干呢。这事儿本来就是咱不对，给他赔个罪没啥了不起的，不是小事儿，毕竟是条人命。真把我给作死了，我认了。哎，把这刀给我拿回去，不能带这个去。别再跟着我了。刚回来事儿多，没来得及。本来想挨家挨户给你们上门赔罪，不说了。你们想咋？我绝没半个不字。真想宰了你！你咋能解气？来吧。你像万家的人？姓方。我说这没用。你想打你来吧。你有种，
出来吧！这些都是我们的娃，这些娃都交给你，以前的事儿就不提了。只要你方振东打鬼子守潼关，潼关这些娃就都是你独立大队的人。带我们去打鬼子吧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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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哥，你好嘛？最近咋样？哥，咋了？ 哪人啊？飞武行的。我咋没见过你？郑州、下州。哈州。爹妈呢？爹妈都被炸死了。哎，俺姐也不在。你别跟着我。啊？回去。哎，为啥哥？ 想不到这潼关人扭曲了。哼！哎呀，我也没想到，真他妈仗义，有情有义。哎，这两天我也没顾得上照顾你，你觉得潼关咋样？好。好吧。山好。 水好，人也好，鸦片汤如夹馍，哎，直觉也不错，就是粗不如我们陕西的。小爷，咱两个人这关系到底怎样？ 你屋里头放那么个漂亮小媳妇儿，你咋就不跟我说一声呢？啊？你还说你一辈子没碰过女人，就没跟我说实话呀？我哪来的媳妇儿？麦香不是你媳妇儿？那是我妹，陪我娘。 说话做个伴儿，是？嗯，哦，那你们陕西和我们山西这风俗不大一样。
我咋就看他梳个媳妇儿头来？啊，这也有讲究。等会儿啊，哎，我还真没注意，兴许是许了人了，也没人跟我说呀这事儿。哎，我看那姑娘，本来你想点正事儿呗。正事儿我也想了，我以后干的活还跟梁战一样。你还伺候日本人？我不伺候日本人，我伺候你们，吃喝拉撒啊，就是这个招兵买马，我不得在行嘞。哎，当初严主席给你那大洋，你带着没？当然带着。怎么，你要冲高？先冲了。兵强马壮了，你还在乎那点钱？你要蒙我？没。好。你腰带这么长，哎呦，胡也没睡一会儿你。还有十几个弟兄，是战士。啊，是，报告长官，还有十几个战士没起床。起来！起来！还给我睡，几点了？就你这帮好兄弟是吧？啊，都起来！哎，你谁妈呀？都睡醒了。今天是我们独立大队成立的第五天了，对你们的表现我很不满意，非常非常的不满意。下面我宣布独立大队的纪律，从今天开始，每天早晨6点钟出操，1分钟不许迟到，训练期间不得擅自离队，违令者是情节轻重，体罚禁闭，直至开除。今天的训练科目，站军姿，站立的时候，不许给我交头接耳，东张西望。时间2小时，全体都有立正，双眼目视前方，不许动，不许笑。Thank you.
这么多年呢，难得大家坐在一起吃顿饭，而且也没外人。我呀，真的是很高兴，特别想说，到了民国的今天了，我的两个儿为国守疆土，兰云姑娘也身兼重任，巾帼不让须眉。你们是咱潼关的骄傲，为此，我们老哥俩举杯敬他们一杯，啊，来来来来。二位长辈，我们知道我们身上流着啥样的血，一定不会让潼关的父老乡亲失望，绝不让鬼子踏入潼关半步。好，子清说得好啊！来，大伙儿再干一杯。这是我们两家，还有潼关商会的一点心意，啊，别嫌少。这不是家里的事儿，是潼关的事儿。往大里说，也是国家的大事儿。大真心希望你们兄弟二人，还有兰云姑娘，亲密无间，共守家园。亲密无间。亲密无间，亲密无间，亲密无间。来来来，动筷子，动筷子，吃菜吃菜。文云，吃点肉。老爷回来了。啊。方娘来了。啊，来了，在里边呢。哎。大辫子来了，先生，快请坐，快请坐。每次一来就给你添麻烦。哎呦，添什么麻烦？别客气，坐坐坐，坐坐。啊，到底啥事儿啊？这不孩子的事儿吗？东娃和麦香。哦，你是说冥婚这件事儿？啊。这事儿你没告诉东娃？他这不是回来就忙吗？还没来得及跟他说呢。我跟你商量是啥事儿呢？这事儿不是已经定下来了吗？可是按照老理儿，应该咋给他补办一下？啊，是该补办，是该补办。你不会是担心东娃不同意吧？他同意不同意由不得他。不过。你说麦香前两天也跟我这儿说，把这事儿再放一放，这孩子都啥意思呢？那这事儿得抓紧。当初这个婚礼我就是司仪，这事儿交给我了。哎，你咋来了？你这两天没找我。我担心你出点啥事儿，过来看看。我听工人说，你都两天没睡觉了，啥任务这么急啊？振东不是成立独立大队了吗？真打起仗来啊，总不能拎着刀，拿着烧火棍跟人拼命吧？哎呀，我这挑挑拣拣的，帮他拼几支枪。哎，为这破事儿，你两天不睡觉啊？咋了？你这是吃醋了，还是心疼了呀？都有点。哟，我说你咋这么小心眼呢？他是你弟弟，我帮他不就是帮你吗？你们哥俩一个耍混，一个较劲儿。你要是跟他一样的话，那咱们这么多年的书不都白读了吗？做哥哥就得有个做哥哥的样子。
看啥看啊？擦枪！我说，镇东成立独立大队，你咋也不过去逛逛？你挂呀？挂牌子那天我不在吗？嗯，我给忘了。你也不表示一下？表示啥？我人去了，就是给他最大的面子。你又来了，帮人家一些家务事儿，给他几家，让他拎着也高兴高兴，有啥不好的？行。我有一个不好的消息要告诉你。嗯。日本人在山西建机场了，中条山战事吃紧。啥时候的事儿啊？就前两天。日本人已经开始持续不断的轰炸中条山了。三十八军要是在中条山站不住脚的话，那潼关就岌岌可危了。所以说呀，为了巩固潼关的战事防御，上面准备给我们调一个高炮连。这是好事儿啊！都是德国炮，36倍15流，这可是目前国际上最先进的战略防御炮。我现在是兵强马壮。那天我和方振东打架，你看到了，你说谁有理？啊？算了，一会儿到了独立大队，你去枪械库提20支汉阳造，一支驳壳枪，各配50发子弹。那算了，20发吧，然后过来找我。是，走。堂堂的独立营大营长，有何指教？行了，说话别夹枪带棒。我今天找你是想跟你商量点事儿。啥事儿？说。这事儿我想来想去，还必须得跟你说。你要拉队伍保卫潼关，我一点意见都没有。只是这38军的招牌，能不能换一换？为啥换？你要信我呢，你就听我的，我绝对是为你好。那你想让我换成啥？你可以跟我一军，或者随便跟哪一路军，这个手续我来跑，你所有的军需供应我来出。如果你需要，我还可以派士官来给你训练队伍，咋样？你一军，当初啊，是因为杜兰云在，我这好多话跟你也说不清。但是今天我可以明明白白的告诉你，以后你说的话，我绝不会再信，因为你说的话狗屁不通。小点声。我不会。当初是你说的吧？打仗这事儿跟我没关系，跟老百姓没关系，是你说的吧？起初我还就信了啊，所以我才舔着脸去问你，这小鬼子为啥来咱家呀？你给我绕了一大圈子，你没跟我说实话。
最后就这么点事儿，我问人家马团长，人家几句话就说清楚了。咋了？现在觉得人家比你强了，不想让我跟着人家跟你走啊？门都没有。你可以不跟我走，你爱跟谁走跟谁走，就是不能跟三十八军。三十八军咋了？啊？马团长救过我的命，我这命就应该还给人家。我从今天起，我就告诉你，我跟定他了。我现在算是明白了啊，合着是打小，从我当刀客那天起，你是不是就觉着你比我矮了一截？现在想往回找面子，对不起，我不给。方振东，别不识好歹了。我说现在呢，别翻那些陈芝麻烂谷子的事儿。我就翻了，咋了？我现在听见你说话，我就烦，我就不爱听。我说啥你那么烦？你说我死的那些兄弟都是酒肉朋友，你死的叫兄弟，我死的就不叫兄弟啊？我说的一点都没有错。你脑子里除了刀客那点事儿，你还有啥呀？你耍二球耍出个晋绥英雄，真以为是英雄吗？你啥也不是。哎，你不用瞧不起我，咱俩谁都别瞧不起谁，这路长着呢。走着看，你走你的，我走我的。说破天，你也不能跟三十八军。用不着你管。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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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想怎么着？还给我来刀客这套？吓唬谁呢？对付你，还用他吗？出去！你们也出去。那枪到了咋办？还带枪啊？啊？不至于吧？这十支枪，是我们独立营为你成立独立大队的一点心意。你好自为之吧。别抢！别抢！这好好的，咋又吵起来了？说了你也不懂。我是担心方振东被三十八军当枪使，那货就是个没脑子的刀客，他哪知道这里边的复杂？到时候出点什么事儿，他死都不知道怎么死的。哎，那杜兰云和他们也越走越近。营长，你别吓唬我，没这么复杂吧？但愿吧。杜伯伯，我士兵说你找我有事儿。振东来了，哎呦，这才几天就知道把自己兄弟叫士兵了，进步不小。哎，坐坐坐坐，有啥事儿您就说吧。哎呦，其实啊也没啥正经事。嗯，这不你回来这么几天了，也没到我这儿来坐坐。哎，振东，你没啥事吧？我没事儿，不是您找我吗？前两天和你爹在一块吃饭，就说起了咱潼关的往事。这回来以后呢，我就想再翻一翻县志，可这一翻呀，不得了啊！咱潼关历史上的英雄豪杰，那可真是层出不穷啊！今天我就看到了一篇关于一个传奇女子的故事，那故事啊，真是让人扼腕长叹。啊啊啊！啥故事能跟您感动成这样？这个书中说，明朝末年，李自成在甘肃起兵，振臂一呼，万民响应啊。那起义军
随着李自成经过咱潼关，欲取中原。这个时候啊，咱潼关有一对青年男女，虽说不是青梅竹马，可也是情投意合。为了推翻明朝的统治，那男子就加入了闯军，跟着李闯王入了关。可这一走啊，就是三年，杳无音讯。和他相好那个女子呢，只身进了中原，一找，又是三年，还是找不到那男子的踪迹啊。哎，他没有办法，就又回到了咱潼关。这个时候，就有人给他捎话了，说那个男子啊，已经战死疆场。这个时候，那左邻右舍、亲朋好友就都来找他，说：“闺女啊，你赶快另嫁他人吧。”可这个时候，这个女子做出了一件让所有人都没想到的事情。她死了。我看到这儿的时候也这么想。那咋了？她冥婚了。冥婚是个啥？就是嫁给了他死去的那男人，和死人成亲啊？为啥？嘿，他是为了尽孝道，他为了不让那个男子的母亲孤苦一生，他毅然嫁入了男子的家门，终老一生，真是可歌可泣呀。那肯定是他揣上了那男的娃。这书上还写这事？没那事儿，没那事儿。可现如今，咱潼关也出了这么一个奇女子，啊，在这儿，也是一对青年男女，虽说不是青梅竹马，可也是两小无猜呀。哪家的？就是你和麦香。你别编排我了。我怎么编排你呢？这可都是我亲眼所见。振东啊，你说说，当年你为了给兄弟报仇，过了黄河，杳无音讯，对不对？对。后来子清回来了，给我们讲了你在黄河那边杀敌的经历，而且不幸中弹身亡，对不对？东啊，你娘拉扯你这么大不容易啊，你死了。他怎么活啊？有一天晚上，他支开了麦香，就寻了短剑。啥？就在你娘被救下的当夜，麦香就来我这儿了。啊，对，就坐在你现在这个位置上。麦香就给我和你爹哭诉啊，说你临走的时候给他交代过，让他一定要照顾好你娘，对不对？对。麦香为了遵守对你的承诺，就提出了冥婚这件事儿，啊，说他小的时候在他们那个村里头也见过这样的事情。我和你爹就苦口婆心地劝麦香，说瓜女子啊，不敢走此绝路啊。可麦香心意已决，她一定要嫁入你家，一定要一辈子守着你娘。后来我和你爹就选了个黄道吉日，给你们俩办了一场咱潼关最排场的婚礼。哎呀，于是啊，麦香就成了你媳妇儿，你娘的儿媳妇儿。可这个故事峰回路转，你大难不死，又回来了。我就在这儿想啊，这个县志上记载这个故事，哪有现如今你这个故事来的精彩啊？振东啊，恭喜恭喜呀！